最近一段时间，关于歌唱艺术家、国宝级唱将周深的相关名场面持续霸榜微博热搜，可谓影视歌三栖全面开花。前有二零二三《美好奇妙夜》神仙舞台再次凭实力把华语音乐带出了国门，后有腾讯音乐由你榜惊人战绩，为主旋律电影《志愿军》献唱的主题曲《繁华依旧》第二次拿到了周榜冠军。光是这一首单曲，周深就刷新了该榜单的两项记录。 截止到第四十一期揭榜，周深以二十九首冠军单曲成为了腾讯由你榜夺冠单曲最多歌手，以及四十六次的夺冠次数，成为夺冠次数最多歌手，双榜夺冠，对于歌迷而言可喜可贺。热门电视剧《时间之海》的 OST《时间之海》也不负众望，拿下了最新一期东方风云榜的周榜冠军。据上海歌迷生米爆料，夺冠没过久后，深深再次登上了上海的城市之窗大屏。 尽管距离榜单揭晓已经过去很长一段时间了，但相关路透还在持续发酵当中。这还不是重点，重点是前不久某站发文正式招募《最美的夜》跨年晚会现场观众，并且还配上了周深之前在《最美的夜》舞台上的高光时刻，其中就包括周深在二零二二年的神仙舞台金曲联唱。北京卫视有温暖如你治愈组曲，迪士尼有挚爱组曲奇遇乐章，而《最美的夜》。 有四大名著连连看，毫不夸张的说，周深的加持就是整档晚会质量上的一个保障。毕竟全网超过百分之六十以上的网友都是冲着周深才开始密切关注这档晚会的。每年跨年晚会正式拉开帷幕前，主办方都会开启直播采访模式。深深在该平台还有一个歌王的称号，其实这也不难理解，毕竟深深日理万机，通告恨不得都快排到二零二四年了，没时间更新动态内容很正常。 更何况，深深自打出来以来，一直都是出了名的乐坛劳模。为了不让自家歌迷失望，三百六十五天把三百天都留给了歌迷，而且每一场舞台都能为带来意想不到的惊喜。相信不少歌迷都跟我一样，看到官方的发布的路透内容后，忍不住又刷了一遍四大名著连连看。只见周深一人分饰多角，被天使吻过的嗓音，就像钱雷说的一样，你可以永远相信周深的现场。 即便没能到现场观看，隔着屏幕也照样能感受到深深的强大气场。第一首演唱的是八十七版《红楼梦》主题曲《枉凝眉》，这首主题曲不知道陪伴了几代人成长，原唱为陈立，一直被模仿，从未被超越。而周深的天籁之音开嗓就惊艳了全场观众，成功赋予了这首老歌新的生命力。截止到目前为止，仍有歌迷在弹幕直呼没听够。第二首《三国演义》主题曲。 滚滚长江东逝水，原唱是男中音歌唱家、国家一级演员。值得一提的是，在江苏卫视春晚舞台上，周深就曾跟杨洪基老师共同合作过五四版《错位时空》，二人强强联手。周深的少年清亮声线配上杨洪基老师低沉沧桑的嗓音，体现的是传承，是希望，把生生不息这四个字的含义诠释的淋漓尽致。人民日报不止一次发文表文点赞，直至今日。 这首歌的单视频点击率高达一百零三万。反观《滚滚长江东逝水》，舞台周深的唱功丝毫不逊色于老艺术家，开嗓就把历史氛围烘托到了极致，令人不禁会想起《三国演义》中的经典名场面。通过特效的方式，我们可以看到舞台上有两个深深，一人一句，每字每句都能让歌迷起一身的鸡皮疙瘩。第三首《白龙马》，周深秒变小可爱，前一首有多严肃？ 这一首就有多活泼，标志性笑容再加上可爱表情包，不知道俘获了屏幕前多少少女的芳心。三种不同声线无缝切换，呈现出来的效果，如同周深的金曲《达拉崩吧》，除了感动和惊喜，找不出更合适的词语来形容周深表演。第四首《好汉歌》，这首歌自然不用多做介绍，原唱同样是一位国宝级实力唱将刘欢的代表作。四个周深，四种声线。 活生生将一场跨年晚会变成了殿堂级表演。表演完后，除了歌迷的夸赞外，就连路人都直呼周深一个人撑起了整支合唱团。也有人认为周深以男团的身份出道都不为过。反观今年的跨年晚会，网报录制时间为十二月上旬，地点为浙江杭州。而关于周深的相关讨论热度又一次登顶。细数的话，周深连续四年都参加了某站的最美的夜。 为其贡献了八首金曲，舞台平均每年两首，不愧是乐坛劳模。只要主办方发出邀请，深深就会跟歌迷不见不散。就目前的节奏来看，周深加盟的可能性极高。不知道大家都期待今年最美的夜跨年晚会吗？